说吧，又让我为你们主持什么公道啊？求娘娘为我们做主啊！一大早上的跑到我这儿来，鬼哭狼嚎的，看来是有冤情啊！说吧，怎么回事？娘娘，此次来不为别的，我们实在是为您打抱不平啊。为我？是啊，娘娘，平日里你待将士不薄，可你知道吗？刚才我和梁元梁帝在御花园里散步，竟然听到将士的婢女在讲你坏话哦。是吗？他讲什么啊？说您待人刻薄，虚情假意，品味低俗，还有说你心狠手辣，心机叵测，还说你恃宠而骄。哎，娘娘，你可千万别说是我们说的呀，皇上已经把姜氏接进了宫，住在了幽兰殿，成了假娘娘。皇上这几日除了在幽兰殿，可哪儿也没去，我们实在是为娘娘感到不公平啊。我算是听明白了，这一大早上说是跑来为我打抱不平啊，那是虚的，想让我为你们出头倒是真的吧。虽说皇上以前也几乎不来我这儿，可是他也不去别的地方啊，现在天天让那个假娘娘受毒宠，我们实在是不甘心啊。不许哭。说吧说吧说吧，让我怎么为你们出头啊？你今日要是不为我们解决此事，我们就在这里哭死算了。嗨，不是说不让我哭吗？怎么你们哭起来？哼，这个后人。哎，你不要再哭了，你的妆都花了啦。哪里哪里？这里啊，这里这里这里花了，还有这边都花了。看，该死的宫女，明明让她给我买的是防水的胭脂和梅石，这哪里防水了？都花了，这边还有这边。哎呀，这宫女肯定是骗的。算了算了算了，多大点事儿，花了也漂亮啊！这里啊，哎，你刚才讲了有防水的胭脂和梅石，可当真？我也一直想拥有一款防水的梅石和胭脂呢。你在哪儿买的？可曾用过？当然用过，特别好用。就在城里有家铺子，叫做丽人房，我专门让我的宫女出宫帮我买的。哎，我跟你们说呀，跑题了啊！我早就想拥有一款防水的胭脂了，这样不管下雨下雪还是流眼泪，就不怕妆花了。对呀、啊啊，不如改天到我宫里试一试。好啊，好啊。哎，择日不如撞日，不如就现在吧。好，走。说好的替我打抱不平呢？说好的绝不放弃呢？皇后娘娘，妹妹们有要事缠身，改日再来拜访姐姐。我们就先行走散了，快走。真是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啊。